来做个好朋友，别顾虑太多。我是群狮的青梅竹马的好朋友。群狮是一位非常古灵精怪、心地善良，然后非常有担当跟很勇敢的一个人。然后他也是一个非常非常疼爱我的人。最难忘的回忆太多了，我只能说我们一起长大，然后一起经历拍摄暴晒雨淋，一起经历学习，一起经历在玩乐的时候跌倒，然后一起经历拍摄都太劳累了，然后生病发烧进医院，然后还有就是太多了。你是我心中永远的漂亮宝贝，我们以后还会再见面的。我们手牵手吧。